你有钱那些我都可以体会，因为一向来都是这些东西都是我负担的。但是要给他一些机会，就是给他一些机会做一些好的爸爸还是好的丈夫，但是他始终也是没有改变。他没有曾经在我面前打孩子，因为他不敢。因为我之前我有能力，因为整个家都是我看住嘛，我给钱的嘛，所有孩子是我的嘛，所以他不敢动孩子。在我孩子面前他就是没有，但是他有在孩子面前赶过我走，然后也是有亲自扇我一巴掌。离婚方面要怎么样处理我不懂，然后我也要申请一些福利的要求，还有要带两个孩子出来。就找到我，我就说我尽量能够帮你，我就尽量帮你。因为这些家庭暴力我们是不鼓励，家庭是最好是幸福美满，爱护每个家庭。如果是家庭有问题，是尽量找政府部门能够帮你解决的，或是我们有什么部门可以帮你的，我们就尽量协助你，带你去，或是安排你自己去跟他讲，然后去申请一些福利。如果他要离婚，要有单亲妈妈的福利，我们可以。